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，如果你是在工厂，这种压脚特别的适合。先把这个东西给它放上去，这个也是高低压脚的一种，用这个做，我现在这个活就特别的方便。这个时候贴这种口袋，沿着这个口袋边要给它压线，这个时候有了这个就非常的方便。它这一边是高低的压脚。这边是等一下我们要压这个线的这个压脚挡边。起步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像这样子反过来，因为这个口袋边特别的厚，倒回针的话很容易出现断针的问题，所以呢，就像这样子来缝。这边上我们就沿着这个边直接缝，这里是0.1的压脚，不用担心缝不住或者是说压不住这些情况，它不会出现的。第一圈就是这样子压好了，我们第二圈来，这个时候这个挡边就起作用了，直接把这个挡边靠在这个布边上面就可以了。我们这简单的倒回针，看到了吗？有了这个挡边在这里，我们压出来这个线就非常的标准，就不用说像以前我们用那个飞机定轨单独去还固定它，这个操作就非常简单。缝好了之后，来给大家看一下，这边上是0.1，这里是0.6，所以这个压脚是特别好用的。工厂的朋友啊，配上这个压脚就会事半功倍。